于哥，表妹啥时候到啊？她一会儿就到了。应该是姥姥头上。哎呀！这小鸡行不行？二哥，那挑大的抓呀！今天来其实挺重要啊，还得整个大的啊。于哥家远方表妹。于哥，看这些豆角够不够啊？够了，大妹子。靠吧，鱼吃了。于哥，咱没听你提过有这个表妹呢。啊，远方我舅家的表妹，多少年没见面，来看看我。一会儿表妹来，我得好好表现吧。海涛，你可拉倒吧，别把人吓着。快别闹了，快整吧，一会儿我表妹到了。让我抄我嘴。咸鱼味的进行炒里头，来个冰糖，盖一盖，蒸煮59分钟。留着把五号的下去，葱姜蒜。干辣椒，这个鸡肉油，倒入青麻凉水，放点水豆腐，好，上餐房给我拿点土豆干。刘哥，好。这不又喝汤。大哥，我来了。呀，来老妹儿。哎呀，老妹儿，咱哥俩都多少年没见面了。欺负你儿子都没见面了，吃点水果，坐一天车累了吧？起锅了。老妹儿，吃饭。爹，我把豆饼给拿回来了。行，幺哥，待会儿搁这吃吧。来，老妹儿，哥特意给你留个鸡腿，加一个。行，哥。嗯。吃点，哥，吃。啊，就这样，哥。汤红虾挺好吃，吃点。嗯，是挺好的。哥，他老妹儿来了，我得去看看。哎，大姑，我来了。哎妈，做啥了？这么香？老妹儿，来来个鸡翅。哎妈，吃饭呢？哎呀，这不大定吗？妈，你不是放小棍吗？我这咱俩多年没见面了。小点声，你再给我妹吓着。我俩打小就好，这事你不知道吗？谁乐意知道你的事儿啊？哎妈，做啥好吃的呀？啊，小笨鸡儿。给他吃呗。那就不能吃。妈，这小鸡儿可香了、啊！我先来一红烧肉。你别笑。吃什么？就等一会儿吃完饭出去玩去。这鸡蛋挺好吃。